我们作业这一块，主要是使车辆溜到指定的线路上，发往全国各地。这是我的第34个催运了。为了保证铁路运输大动脉，我们再辛苦也值得。这几天棋盘地区气温骤降，达到零下30多度，车辆的管线漏泄故障较多。只要我们接到沿线车站的求援，我们会马上派人到现场处置。